小七，我头发都湿了，最讨厌洗头了，洗你个头啊！奶龙，他快转过来了，好舒服呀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啊！全都是泡沫。炸！啊！收工。小七，你给我做的怎么跟没渲染一样啊？嗨，这个色儿好看，换你给我拔罐。哇，小七，你热气哦。要不我给你换个大罐儿？小七，多不得劲儿，多不得劲儿。得劲儿，怎么这么得劲儿？哦，什么鬼啊？调皮鬼，嘿嘿。哦，哇，你扮得好像呀。嗯，确实很像。你是不是饿了？见鬼了，他竟然不吃棒棒糖。小七，今晚吃魔？什么呀？吃魔？什么呀？吃魔？什么呀？吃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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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两位靓仔，别打了，我这里面膜都有。哇喂！真的是面膜哎！都怪你，买了一堆不能吃的。都怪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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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怪你！我的面膜率先去卖了，这面墙。我全买了，给给！再买多少？再买多少？再买多少？小七，我肚子好痛，你先听我说。哦，你说。我时间不多了，我很怀念我们第一次吃的蛋糕。这时候我哪有心情吃蛋糕啊？是我吃，不是你吃。这里下了雪，你说那是保利农？小七，你怎么被冻住了？我能有多骄傲，不可一起好不好？就小九来了。哇，小七该喝药了，快点融化。哇，再见再见，太好了，又可以开心的玩了。南方之都，七小王，南方之都，南方之都，七小王。小七，我给你看个秘密基地。哇！抱抱龙，你在这里干嘛呀？先走先走，这已经是我的地盘了。欺人太甚！关门，抱尾龙。哇哦！哈！不疼，我嘴，你插翅难飞。我才不像你们那么幼稚。好好玩啊。是的呢，我来了。虫呢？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